道家庄子人间世篇，颜回去见孔子，请求出行。孔子问：你要去哪里？颜回回答说：我打算去魏国。孔子接着问：去魏国做什么？颜回说：我听说魏国的国君年纪尚轻，行为独断专行，轻率地治理国家，却看不到自己的过错。他轻易地让百姓去送死，死的人多得像沼泽里的草木一样，无法计量，百姓简直无法忍受了。我曾经听夫子说过，治理得好的国家就离开他，治理得不好的国家就前往他，因为治理得不好的国家就像生病了，需要医生，医生的门前总是病人多。我希望按照我所听到的这些道理去思考它的法则，或许能使魏国的情况有所好转。孔子听后说：哎，你恐怕是去了就要遭受刑罚啊！治世的道理是不能掺杂的，杂乱了就会事情繁多，繁多就会使人扰乱，扰乱就会产生忧患，有了忧患就难以解救。古代的治人先要求自己站得住，然后才去要求别人，自己站不住脚，哪里还能顾得上纠正报人的所作所为呢？况且你也知道，德行的败坏是由于追求名声，智慧的显露是由于互相争斗吗？名声是互相倾轧的原因，智慧是互相争斗的工具，这两者是凶器，不能把它们用来推行教化。而且德行醇厚而信心坚固的人，还没有向人游说，他的德行就已经使人信服了。不求名声而自然得到传播的人，还没有向人劝说，人们就已经归服了。那些强行用仁义、规矩等言辞去规劝暴君的人，是因为他们希望别人厌恶暴君的恶行而欣赏他们的美德，但这样做反而会被别人视为给他们带来灾祸的人，称之为灾人。成为灾人的人，别人必定会反过来给他带来灾祸，这样岂不是自己给自己找灾祸吗？况且如果仅仅因为喜欢贤人而厌恶不贤的人，那么哪里还需要用仁义等言辞去求取与别人的不同呢？如果没有君主的诏令，王公大臣们必定会趁机争斗，以显示自己的敏捷和才智。这时他们的眼神会闪烁不定，脸色会故作平和，口头上会巧言令色，表情上会装模作样，内心则已经打定了主意。这种做法就像是用火去救火，用水去救水，名义上说是增加帮助，实际上却使灾祸无穷无尽。如果再用这种不诚实、不厚道的言辞去规劝暴君，必定会死在暴君面前。再者，从前夏桀杀了关龙逢，商纣杀了王子比干，这些都是因为他们修养自己的德行，去安抚百姓，却违背了君主的意愿，所以他们的君主就利用他们修养的德行来排挤、杀害他们。这些都是喜欢名声的人啊！从前尧攻打从之、虚敖与攻打有户，这些国家因此变得空虚破败，君主自身也遭受刑罚和杀戮，他们发动战争不止，追求实际成效也无休止。这些都是既追求名声又追求实际成效的人啊！难道你没有听说过吗？名声和实际成效，即使是圣人也不能完全驾驭，更何况是你呢？虽然这样，但你必定有自己的想法，曾经试着把这些想法告诉我吗？颜回说：保持端正而内心虚空，勤勉而专一，这样可以吗？仲尼回答说：不行。这怎么行呢？那种外表上阳刚充满，夸耀自己，情绪多变，随和常人而不违背世俗，并依据他人的感受来求得内心安宁的人，我们称之为日渐的德行都不能成就，更何况大德呢？如果坚持这种做法而不改变，外表上与人相合而内心并不真正认同，他们的平庸哪里能够称得上好呢？颜回接着说：那么我应当内心保持正直而外表随和，成就自身而向上，与古人相比，内心正直就是与自然为伍，与自然为伍的人，知道天子和自己都是天所养育的，
怎么能只凭自己的言论去祈求别人赞同自己呢？别人赞同或不赞同都是自然而然的事情，如果这样的话，别人称我为纯真无邪、顺应自然的童子，这就是与自然为伍；外表随和就是与人为伍。恭敬的拱手、鞠躬、屈身行礼，这是人臣的礼节，大家都在这样做，我怎么敢不做呢？做大家所做的事情，别人也就没有什么可以指责的了，这就是与人为伍。成就自身而向上，与古人相比，就是与古人为伍。他们的话虽然被当作教诲，但实际上是对我的责备。这些古人的道理并非是我自己的，但如果我能接受并实践，那么即使内心保持正直，也不会有什么妨害。这就是与古人为伍。这样做可以吗？仲尼回答说，不行。这怎么行呢？你的做法虽然有很多政治上的正确性，合乎法度，但不够通达，虽然稳固，但也没有什么值得称道的。虽然这样，但也只是到此为止了。你怎么能够达到化育万物的境界呢？你仍然是按照自己的想法行事的人啊。颜回说，我已经没有什么可以进一步学习的了，请问有什么方法吗？仲尼回答说，斋戒吧，我将告诉你。有了欲望再去做，这容易吗？容易的事情对于天道来说是不适宜的。颜回说，我家里穷，已经几个月不喝酒，不吃荤菜了，像这样可以算是斋戒吗？仲尼说，这是祭祀时的斋戒，不是内心的斋戒。颜回问，请问什么是内心的斋戒？仲尼回答说，你要专一你的心思，不要用耳朵去听，而要用心去听；不要用心去听，而要用气去听。耳朵只能听到声音，心只能理解意义，而气则是空虚而能容纳万物的。只有道才能集于空虚之中，空虚就是内心的斋戒。颜回说，我未曾被外物意使时，确实是我自己的主宰，当我被外物意使时，我就不再是我自己的主宰了，这可以算是空虚吗？仲尼说，很好，我告诉你，如果你能进入道的范围，而不被它的名称所束缚，进入就冥想，不进入就停止，没有门户，没有界限，只安住于不得已的境地，那就差不多了。不留下足迹是容易的，不踏在地上行走是困难的。被人意识容易伪装，被天意识难以伪装。听说过有翅膀才能飞的，没有听说过没有翅膀也能飞的。听说过有智慧才能了解的，没有听说过没有智慧也能了解的。看那空室中，因为空虚而产生了光明，吉祥就停留在这里。如果吉祥还不停留，那就叫做心驰神往。如果耳目被外物所意识，而内心却保持通达，不被心之所局限，那么鬼神都会来依附，更何况人呢？这是万物的变化，是宇顺所遵循的法则，是伏羲己取所实行的道路。何况那些普通人呢？叶公子高及叶公审朱良，即将被楚王派遣到齐国出使，他向孔子请教说，楚王交给我的使命很重大，而齐国对待使者的态度大概是既恭敬又不急于求成。我的使命对普通人尚且难以打动，更何况是诸侯呢？我非常害怕这次出使。您曾经对我说过，无论事情大小，很少有不遵循正道而能顺利完成的。如果事情办不成，那么一定会受到国君的惩罚；如果事情办成了，则一定会遭受阴阳不和之患。只有道德高尚的人，才能做成事情而又不遭受祸患。我平时饮食简单，从不讲究，做饭的人也不挑剔。现在我早上接到出使的命令，晚上就渴望喝冰水，难道是我内心焦虑上火了吗？我还没有接触到事情的真相，就已经有了阴阳不和之患。如果事情办不成，还一定会受到国君的惩罚。这两方面的忧虑，做臣子的实在难以承受。你有什么话可以告诉我吗？孔子回答说，天下有两个最重要的法则，一是命，一是义。子女孝敬父母，这是命；
是从内心不能解脱的。臣子侍奉君主，这是义。天地间无处不是君，无处可逃避君主，这就叫做最重要的法则。所以侍奉父母，无论在什么情况下都要让他们安乐，这是孝的最高境界。侍奉君主，无论做什么事都要让君主安心，这是忠的最高境界。修养内心，对于哀乐之情不轻易表现出来，知道世事艰难，无可奈何，却又能安然处
弟子说，既然他追求无用，那么为什么要做射术呢？将士说，停止，不要再说，他只不过是在那里寄居罢了，人们以为他不祸患。因此，一头小白鹅的公牛，一只鼻孔上翻的小
庄子，人间世篇原文。颜回见仲尼请行，曰：昔之。曰：将之谓。曰：昔为焉。曰：回闻魏君，其年壮，其行笃，轻用其国，而不见其过，轻用民死。死者以国量乎则？若骄，民其无如矣。回常闻之。夫子曰：治国去之，乱国救之，一门多疾。愿以所闻思其责，庶几其国有抽乎？仲尼曰：昔。若待往而行耳。夫道不欲杂，杂则多，多则扰，扰则忧，忧而不救。古之治人，先存诸己，而后存诸人。所存于己者未定，何暇至于报人之所行？且若一知夫得之所当，而知之所为出乎哉？得当乎名，知出乎争。名也者，相亚也；知也者，争之器也。二者凶器，非所以进行也。且德厚性刚，未达人气；名闻不争，未达人心。而将以仁义绳墨之言术报人之前者，是以人恶有其美也。命之曰哉人。哉人者，人必反哉之。若待为人哉夫？且苟为越贤而恶不孝，恶用而求有以义。若为无兆，王公必将成人而斗其节，而目将迎之，而色将平之，口将迎之，容将行之，心且成之。是以火救火，以水救水。名之曰义多，顺始无穷。若待以不信后言，必死于报人之前矣。且昔者劫杀关龙逢，纣杀王子比干，是皆修其身以下于辅人之民，以下服其上者也。故其君因其修以己之，是好名者也。昔者尧公从之，虚敖，与公有互，国为虚立，身为行路，其用兵不止，其求实无已。是皆求名，实者也，而独不闻之乎？名，实者，圣人之所不能胜也，而况若乎？虽然，若必有矣也，常宜于我来。颜回曰：端而虚，勉而一，则可乎？曰：恶可。夫以阳为冲孔阳，彩色不定，常人之所不为，因暗人之所感，以求荣与其心。名之曰日见之德不成，而况大德乎？将直而不化，外合而内不淄，其庸具可乎？然则我内直而外曲，成而上比。内直者，与天为图。与天为图者，知天子之于己，皆天之所子，而独以己言其乎而人善之，其乎而人不善之邪？若然者，人谓之童子，是之谓与天为图。外曲者，与人之为图也。情、计、取权，人臣之礼也，人皆为之，无敢不为邪？为人之所为者，人亦无疵焉，是之谓与人为图。成而上比者，与古为图。其言虽教，哲之实也。古之有也，非无有也。若然者，虽直不为病，是之谓与古为图。若是，则可乎？仲尼曰：恶可。大多正法而不迭，虽故，亦无罪。虽然，只是而已。夫胡可以极化，由失心者也？颜回曰：吾已尽矣，敢问其方。仲尼曰：斋，吾将与若有而为之，其义邪？义之者，好天不宜。颜回曰：回之家贫，为不饮酒，不如昏者数月矣。若此，则可以为斋乎？曰：是祭祀之斋，非心斋也。回曰：敢问心斋。仲尼曰：若义志，吾听之以耳而听之以心，吾听之以心而听之以气。听止于耳，心止于服。气也者，虚而待物者也，为道即虚。虚者，心斋也。颜回曰：回之谓始的始，始自回也。得始之也，谓始有回也，可谓虚乎？夫子曰：近矣，吾与若。若能入由其繁而无感其名，入则明，不入则止。无门无独，一宅而郁于不得已，则己矣。绝技易，无形的难。
为人始，义以伟；为天始，难以伟。文以有义非者矣，未文以无义非者也。文以有知之者矣，未文以无知之者也。瞻彼阙者，虚是生白，吉祥直指。夫且不止，是之谓作迟。夫训耳目内通而外于心知，鬼神将来舍而况人乎？是万物之化也，与舜之所牛也。夫系己渠之所行中，而况散焉者乎？叶公子高将始于齐，问于仲尼曰：王使诸粮也甚众，其之待食者，盖将甚尽而不及。匹夫犹未可动，而况诸侯乎？吾甚利之，子常与诸粮也。曰：凡事若小若大，寡不道以欢成。事若不成，则必有人道之患；事若成，则必有阴阳之患。若成若不成而后无患者，唯有德者能之。吾始也，直粗而不脏，篡无欲亲之人。今吾朝受命而西引兵，我其内热与，吾谓至乎是之情，而既有阴阳之患矣。事若不成，必有人道之患，是良也。为人臣者不足以任之，子其犹疑于我来。仲尼曰：天下有大戒二，其一命也，其一义也。子之爱亲，命也，不可解于心。臣之事君，义也，无事而非君也。无所逃于天地之间，是之谓大戒。是以夫视其亲者，不择地而安之，孝之至也；夫视其君者，不择事而安之，忠之圣也。自视其心者，哀乐不亦失乎前？知其不可奈何而安之若命，德之至也。为人臣子者，故有所不得已。行事之情而忘其身，何暇至于乐生而饿死？夫子其行可以，丘请复以所闻。凡交，近则必相迷以信，远则必忠之以言，言必或传之。夫传两喜两怒之言，天下之难者也。夫两喜必多一美之言，两怒必多一恶之言。凡义之类妄，妄则其信之也没，没则传言者殃。传其常情，无传其一言，则几乎全。且以巧斗利者，始乎阳，长足乎阴；大智则多其巧，以礼饮酒者，始乎智，长足乎乱；大智则多其乐。凡事亦然，始乎量，长足乎比。其作始也简，其将毕也必具。夫言者，风波也；行者，时丧也。风波亦以动，时丧亦以微。故愤射无由，巧言偏辞。受死不择因，气息弗然，于是并生心力。克合大智，则必有不孝之心应之，而不知其然也。苟为不知其然也，孰知其所终？故法言曰：无牵令，无劝成，过度义也。牵令劝成待事，美成在久，恶成不及改，可不甚于。且夫成物以由心，托不得已以养中，至矣。何作为报也？莫若为致命，此其难者。言何将复卫灵公大子，而问于蘧伯玉曰：有人于此，其得天杀，与之为无方，则危无国；与之为有方，则危无身。其知是足以知人之过，而不知其所以过。若然者，无奈之何？蘧伯玉曰：善哉问乎！戒之慎之，正汝身也哉。行莫若救，心莫若和。虽然，知二者有患，救不欲入，和不欲出。行救而入，且未颠为灭，未崩为绝；心和而出，且未生为明，为妖为孽。彼且为婴儿，亦与之为婴儿；彼且为无听其，亦与之为无听其；彼且为无牙，亦与之为无牙。答之，入于无疵。汝不知夫螳螂乎？怒其臂以当车辙，不知其不胜任也，是其才之美者也。戒之慎之，激法而美者以犯之。即以汝不知夫养虎者乎？不敢以生物与之，为其杀之之怒也；不敢以全物与之，为其绝之之怒也。食其饥饱，达其怒心。虎之与人异类而媚阳己者，顺也；
故其杀者逆也。夫爱马者，以匡成始，以慎成逆。是有文蒙扑元，而辅之不实，则缺贤，回首，遂凶，亦有所至，而爱有所亡，可不慎邪？将士之奇，至乎屈原，见立射数，其大臂数千牛，节之百围，其高陵山10仞而后有之，其可以为舟者旁10数。观者如是，将伯不顾，遂行不辍。弟子晏观之，走及将时，曰：自吾执斧今以随夫子，未尝见才如此奇美也。先生不肯事，行不辍，何邪？曰：已，勿言之矣。散木也，以为舟则审，以为棺椁则速腐，以为器则速毁，以为门户则夜蛮，以为柱则度。是不才之木也，无所可用，故能若是之寿。将时归，立射见梦曰：女将恶乎比与哉？若将比与于文木邪？夫渣、梨、橘、柚、果、落之属，时熟则剥，剥则乳，大之折，小之泄，此以其能苦其生者也。故不终其天年而终道夭，自剖积于世俗者也。勿莫不若是。且与求无所可用久矣，即死，乃今得之，谓与大用。是与也而有用，且得有此大也邪？且也，若与鱼也皆物也，奈何哉其相物也？而即死之散人，又物之散木，将时决而枕其梦。弟子曰：去取无用，则为射何邪？曰：密。若无言，彼亦直记焉，以为不知己者垢利也。不为射者，且己有减乎？且也，彼其所保，与众异，以意喻之，不亦远乎？南伯子其游乎商之丘，见大木焉有异，节似千乘，引将皮其所赖。子其曰：此何木也哉？此必有一财夫。仰而视其细枝，则蜷曲而不可以为栋梁；俯而见其大根，则肘解而不可为棺椁；坏其叶，则口烂而为伤；嗅之，则使人狂成3日而不已。子其曰：此果不才之木也，以至于此其大也，嗟乎！神人以此不才。宋有经世者，宜秋、拜、丧，其拱马而上者，求居侯之义者斩之；3为4为，求高明之利者斩之；7为8为，贵人富商之家求善谤者斩之。故谓终其天年，而中道以夭于腐金，此才之患也。故解之以牛之白嗓者，与豚之抗鼻者，与人有治病者，不可以适合。此皆巫祝以知之矣，所以为不祥也。此乃神人之所以为大祥也。知离书者，以隐于其肩高于顶，会搓指天，五管在上，两臂为斜，错针质蟹，足以糊口；骨侧拨筋，足以食人。上征武士，则知离攘臂而游于其间；上有大义，则知离已有长疾不受功；上与病者速，则受3钟与10数薪。夫知离其行者，犹足以养其身；终其天年，又况知离其德者乎？孔子视楚，楚狂皆于游其门曰：凤兮凤兮，何如德之衰也？来世不可待，往事不可追也。天下有道，圣人成焉；天下无道，圣人生焉。方今之时，谨免行焉。夫轻乎宇，莫之之载；或重乎地，莫之之弊。以乎以乎，临人以德；待乎待乎，化地而趋。弥扬弥扬，无伤无形；无形却屈，无伤无足。山木自寇也，高火自坚也。贵可食，故伐之；妻可用，故割之。人皆知有用之用，而莫知无用之用也。